了防疫，戴口罩、勤洗手早已成了全民运动。高雄市长韩国瑜15号行程满档，参加了青年局的记者会之后，马不停蹄前往拍摄防疫洗手舞的 MV。不只要让大家勤洗手，更要保持适当的距离。韩国瑜为了防疫，一定要舞给你看。嗨，保持安全距离，非常好，标准的，好，非常好。韩国瑜不只是关心高雄市民的健康，对于海外侨胞也心心念念，不忘提醒大家要注意自身的安全。叫做美国每天电视，每天电视，对对对，市长跟我们的那个侨胞打个招呼好不好？ Hello, 各位侨胞朋友大家好，请大家注意维护自己的健康，我们一起咬紧牙根，然后共同抗疫疫情，大家平安健康，谢谢。韩国瑜最后也俏皮地脱掉口罩，露出笑脸和大家打招呼，露个一秒钟，嗨，清秀的五官，大家看一下。美国每天电视在高雄的采访报道。